新闻一开始来关心，山土风台为高雄、屏东带来严重灾情。中华县虽然无传出重大灾害，不过也传出将近1万户停电，大部分集中伫咧二林、丰原等沿海乡镇，主要是因为电线被强风吹落来。好佳在台电公司拢伫第一时间进行抢修，全部拢已经恢复供电。山土风台造成高雄、屏东、台东等县市严重灾情。中华县即届情形运无啥好，敢若沿海乡镇的风真透，也因为强阵风造成二林、丰原等乡镇有停电的灾情。统计将近有1万户停电，电力公司伫第一时间也拢派员抢修，目前也已经全部恢复供电。台电彰化区营运处表示，伫咧风台还未登陆之前，工程人员就已经冒着大风，伫咧做预防性的准备，包括修正会去拍到电线的路树，甲清洗高压电线的台啊。在台风还没有来之前的话，就对平原地区的话，我们做一个预防性的一个数值修剪，那以免台风来临的时候来碰触台电的线路，造成停电哈。那另外在沿海地区最主要是进行爱子的清扫。那避免岩尘害造成停电事故。台电公司指出，电力抢修的定时会为变电所开始，然后是主线，接落来支线，再到分机线，最后才是用户。时间上难免会有落差。风台天定定因为强风吹断树枝，也是空棒去影响到电线。希望民众若有发现，会使赶紧通报台电进行处理。大中华新闻张世亮、彰化采访报道。